我呀是杨琪，我叫戴宇威。难得我俩一块合作说一次相声啊。对，平时啊特喜欢跟戴宇威在一块玩啊，就是因为啊戴宇威他爱玩。对呀、啊、他爸爸就爱玩，他随他爸爸。他爸爸呀、啊、在老北京城买了一个四合院啊，呵，那么大个四合院就住十个人呢。咱这么说吧，嗯，北京城每十个人里边就有一个是他爸爸。错了啊，是住四合院里每十个人有一个是我爸。哦，住四合院的每十个人里头有一个是你爸爸，也不少啊。他爸爸呀、啊、特别喜欢研究茶艺啊，就喜欢喝那个君山银针白鹤翎。那可不，每一次啊沏好这第一泡不喝倒了，那是，这叫喜茶。他爸爸呀从第二泡开始喝，第三泡，第四泡，第五泡，越喝颜色越浅呢。你泡泡泡什么呀，是不是还要嘘一下啦啦啦啦啦啦。随他爸爸呀爱玩、有时候呀也带我一块玩。对，这不前几天他还带我去岳麓山上玩呢。对，到了岳麓山顶之上、戴宇威诗兴大发，怎么着，哎呀岳麓山太美了，我要作诗一首。是啊，戴宇威站在山顶之上啊，字儿掉下去了。您倒是让我说一句啊，把我都吓坏了啊。哎，戴宇威你看啊，没事吧？我还没到点儿呢啊。这不得摔死呀，把我吓得呀赶紧抽根烟压压惊 哎，等会儿等会儿，你还有闲工夫抽烟呢，压压惊啊。哟，还给吃了、吓坏了都。哎，戴宇威呀怎么样了？我还活着呢。哎呦，还活着呢，活着就不错了。你看哪儿不舒服呀？我胳膊摔折了。胳膊摔折了，能活着就不错了，别着急，拿绳子救你啊。赶紧拿一个大绳子，一头拴到树上，另一头扔给戴宇威、哎，戴宇威接着绳子，还有点良心啊，抓紧绳子啊，这就救你上来。哎，待会儿待会儿，他胳膊折了拿什么抓呀？哎，对啊，戴宇威啊，那个你胳膊摔折了拿什么抓绳子呀？是啊，牙咬的啊。大难不死必有后福呀，这不今天在这儿一块说相声了。等你搭档能活到现在不错了。可不是嘛，你看前几个搭档不都没眼了。今天一块在这儿说相声、相声嘛四门功课，脱鞋就唱。对，这脱鞋呀、不对啊，是说学逗唱啊、记差了、哎、这说就不容易，台上台下一定要注意语言艺术，稍不留神就容易闹笑话。是呀、那您闹过什么笑话？哎呀你多了去了、就如前几天、啊、好几个同学来家里玩，我一看这么多人加上我八个呢，那就别在家里吃饭了，走下馆子。还挺客气，请大家吃山中走兽、云中雁、陆地牛羊、海底鲜、猴头雁、窝鲨、鱼翅、熊掌、干贝、鹿尾尖，什么蒸羊羔、蒸熊掌、蒸鹿眼、烧花鸭、烧雏鸡、烧子鹅、卤猪、卤鸭、酱鸡腊肉、松花桥、肚晾肉、香肠、吃鸡、素盘、新鸡白肚、清蒸八宝猪、姜母鸭、鸭子罐、野鸡罐、鹌鹑、卤汁酱、卤子鹅、山鸡肚、土菜、蟒鱼、鱼应有尽有。好，正中间摆着一盘甲鱼汤，王八汤呗，就是那个炖王八。那大王八呀一米八的个儿，一百多斤。说谁呢你？我一看呀有王八汤，我这人嘴馋呐，拿着勺子先尝一口。哎呀鲜呐，这汤真鲜呐。王八汤鲜呗。服务员一听夸他汤好说话了、啊、对先生，王八就是喝汤的。哎说谁呢？说你呢？去，分了，把汤给我分了，肉肉也分了。哎呀，蛋里头还有几个蛋呢，一块分了。服务员一听让他分蛋，又说话了。怎么着？对不起，先生，分不了。怎么着？怎么分不了啊？
你们一共八个人，七个王八蛋，不够分。这话说的，我上去就是一拳呢，到现在还在医院里躺着呢。该呀，这就是说啊。第二个呀是学，像咱们说相声的，无论是这天上飞的、地上跑的、水里浮的、草坑里蹦的，都是我们学习的范围。那可不，要我今天来了这么多同学，我给大家学一个宋小宝怎么样啊？行呗。同学们，你们先陪他聊着，陪他玩着，我下去扮上，俺老孙去去就来。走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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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走吧。嗨，我偷偷给大伙说呀，上次他演那个宋小宝，可没把下面的观众吓倒一大片呀。哎，今天你们可要做好心理准备啊。你看他去梳妆打扮了，那我是不是应该做点什么呀？撩妹。嗨，哎，那个小妹妹不错。哎，聊谁呢？聊谁呢？聊您呢。嗨，要不要合张影啊？我的天哪，自打我进宫以来呀，就独得皇上恩宠。后宫佳丽三千，皇上啊偏就宠我一人。我就劝皇上啊一定要雨露均沾，可皇上就是不听啊。皇上就宠我，就宠我，让奴家情何以堪啊。哎，杨琪，毕竟我是个腼腆的人。杨琪，嗯，我想请问你此刻作何感想？此刻呀，啊，刺激。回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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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妞给爷笑一个。你脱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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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多难看，多讨厌啊。讨厌？是啊，讨厌我的人多了，你算老几？脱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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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个呀就是学啊，当然学得不好玩嘛。第三项啊是斗。嗯，这个斗不知你了解多少呀？我略知一二。要不今天我用快板给大家斗一个，行吗？大家掌声。一本正经的。哟，说有一个老头牵一只羊，我说的快板就这么长。不是，您就这么两句啊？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。对对对对对。那大家掌声。回头教你。好尴尬。说有一个要饭的捧一个碗，我说的快板就这么短。怎么着还是只有两句啊？这两段了都。哎，行行行行行。不是啊，下边团委的徐书记一共就给咱五分钟的展示时间。哦，全打快板呀。哦，书记书记，我错了错了。说学逗唱最后一个呀是唱啊，这唱啊指的是太平歌词。那可不，这个基本上已经失传了。对，但是呀今天同学们来着了，我会。您会？当然刚学还不太熟悉。那给大伙儿唱一段呗。那行啊，那我得先问问同学们，你们想听白蛇传呀，还是想听鹬蚌相争呀？哦，白蛇传。白蛇传，对、哦、我也喜欢听。既然大家想听白蛇传，那咱就唱一个鹬蚌相争吧。这啥脾气呀、啊？
手机，他玩手机，他不听。哎，同学，你待会儿在玩手机吗？我和你一块玩啊！谢谢啊，继续继续继续。他说话，他说话，他不听。哎，同学，宝宝委屈。同学，你待会儿再说啊！谢谢啊，继续继续继续。你到底唱不唱啊？昨日的阴天怪水寒，暗暗出了水的胳膊儿晒在了沙滩，打扮悬空落下了巨影子，敏翅摇铃他往下牵，可以鼓掌了。好，这个呀就是太平歌词，当然刚学唱得不好，我下去慢慢练，还有点德行，但至少呀会这么一丁点儿啊。你们看这位往台上一站，说学逗唱都是我的事儿，他算干什么地呀？ 说我呢。瞧瞧，观众都说了，往舞台上一站你是撩妹的，卖弄风骚。杨琪啊，你这话说得太过了。不是呀，问题是你确实啥也不会呀，也就这一次，下次呀再也不带他来了，丢人呢，就会卖弄风骚。哎呦，就冲你这两句话，我今天非给大伙儿唱一段不可。咦，大伙儿说好不好？别把前面小女孩吓坏了，不是吓没加她微信呢。哎，我给大家带来一首经典歌曲《野子》。还真有捧的，不嫌脏啊。怎么大风越狠，我心越大，大啊啊啊啊啊啊啊，大啊，快活呀！要么怎么说他卖弄风骚啊？我唱的怎么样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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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样啊？怎么样？杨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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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杨琪，要不我给你来一个人工呼吸呗？滚，卖弄风骚。谢谢大家。